高考查分数不同学生的精彩瞬间，学渣。别墨迹了，你汗都流一盆了。准考证号，身份证号，孩子他爸，快过来呀，查分了。来了。爸，你这是干啥呀？这还不明白吗？考得好了给这个，考得不好给这个。妈，我不敢看，你帮我看吧。没事，你按吧，妈帮你看。走你。你不是高考了吗？怎么没分啊？又去贪玩了是吧？一年的补课费这么多钱，你给我考0分，你学人家就自己吃了吗？妈，别打，不可能没分啊，我再看看。妈的好闺女呀！马婷的闺女呀！小熊，你咋这么帅呢？考这么好，真是祖坟报青年了！拍个照发朋友圈炫耀一下。妈，你换新手机了？对呀，好看吧？好看，那你旧的呢？我把旧的苹果16找爱回收，当面回收了3000多，而且有闲置的包包也可以一起回收，靠谱吗？爱回收是上市公司，全国2000多家门店，不只收手机、包包、手表，首饰都能收，啥都能收，就是全面回收闲置。我推荐爱回收。这么好，那回头我也把我这台旧电脑回收了，正好上大学换台新的。行，都听你的，先让我拍个照，发个朋友圈。我也要发一个。终于修好了，不能耽误孩子们查分了。来，快拍！哎呦！学霸。什么？你高考考了0分？对呀，考0分我厉害吧？考0分你还有脸笑？看我不打死你！都已成定局，打有什么用？哎呀，考0分是全省前50，分数被隐藏了，全省前50名。还好吧？值了！没你这么夸张，我还是感觉没发挥好。我说的是你爸。